我们常年生活在国外，所以很多事情需要我们自己上手。这一期给大家分享就是宝宝晚上咳嗽厉害，怎么去缓解它，而且每次都有效果，我才敢拍给大家的。尤其是二宝出生以后，每次只要咳嗽，我就按照这几套方法来，效果都特别好。事先和大家说一下，第一天晚上推完以后，它当天晚上咳的就会少一点，但是在第二天的时候，它会反弹出来，所以第二天晚上大家还必须要坚持再继续推拿。一共推拿大概是4到5天的样子，就完全恢复了。第一步就是倒一点精油到我们的手掌上，我们快速的摩擦，让手掌心变热。变热完了以后，放在宝宝的肩胛骨的地方，下面是放在宝宝臀位往上的腰部地方，我们上下快速搓，大概3分钟左右。第二步，再抹一点精油，找准宝宝的整个脊椎的方向，由下往上快速的搓，大概3分钟左右。整个过程我宝宝都是非常配合的，我估计是他应该很舒服吧。第三步就是我们顺着它这个肩胛骨的地方，环绕一个8字的方向，最好是每次按的时候都能按到我们腋下的这块，然后摸的时候会有一些结节的地方，我们把它揉开，这样揉3分钟左右。揉的时候最好有个计时器，我们的手是非常累的，但是大家坚持一下。下面这块就是找准宝宝的胸部，在宝宝胸部的正中间，我们再弄一点精油，然后我们顺时针的揉按，会有一点痒痒，也是快速的3分钟左右，真的很累。下一步就是从上往下，我们做一个快速的推拿，也是3分钟。3分钟之后不要停下来，紧接着找准中心的位置往外推，也是3分钟，快速的。最后这2步是针对于如果你孩子有一点流鼻涕的话，那么这2步你也需要去给他按一下。手腕缝的中间处顺时针揉3分钟。下面这一步就是找准它的这个穴位，就是左手的大拇指向上的这块部分，我们快速的由下往上快速的推3分钟。大家一定要坚持5天，第2天它会有个反弹期，咳得会非常厉害，不要放弃，继续给它按。按完以后你宝宝真的就雨过天晴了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希望能帮助到正在刷视频的你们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爱你。